放的还是比较低的。点下来还有机会，外围大门，漂亮！92分钟，天哪！哦，太漂亮了！这个球打得相当有水准，米利亚斯在92分钟的时候绝杀了延边长白虎。哇，这一球绝对堪称本轮中甲最佳进球了。这赛季我觉得也有，而且是伤停补时阶段打进的。本身就这个球的难度、精彩程度以及对于比赛的重要性来说，都是一个非常漂亮的进球。这有35米开外吧？有，太漂亮了。2名外援啊，这体现出价值了，这终于体现出价值了。哎呀，这下安比奇是长舒一口气呀！我们整场一直在说他们的最后一传、最后一射都有问题，但是在最后的这7、8分钟时间里，2名外援用自己的表现证明了自己的实力。果然是哈，没有停球，哇！下半场就在说破密集防守，要么定位球，要么远射，就是通过这2个手段。没错，这门将确实没办法，没办法，你搁谁这儿也不行。之前就。